今天测试一下从狗子嘴里抢骨头会怎样。如何心意太招架，自己带的种种成功出的怀中，可太多春秋会不能享有，还没到开满花，却看见天边一点点变红。当狗狗第一次吃跳跳糖时，康康，你先来试试吧。安安，你也来试试。安安，你不要咬，你舔着吃。怎么样，好吃吗？好了好了，西西。你舔，你不要咬嘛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尝一下得了。大哥，你尝一口。大二蛋，给我个面子，再尝一口。嗯，多多，你也要尝一口吗？嗯，给你。好吃吗，多多？什么你都想吃，来，再吃一口啊！嗯嗯，安安娜，今天吃了糖开心吗？当小奶狗帮我去买东西时，安安娜，安安，我的烟没有了，你可以帮我去买吗？沏一杯天上的水。照着明月，日时间晃呀晃，爱恨不过是一瞬间，红尘里飘摇。沏一杯天上的水，照了明月，日时间晃呀晃，爱恨重复过千百遍。谢谢安安。我回来啦！每当注视时，我只好踮起脚尖假装轻一点。谢谢安安，走吧，上楼吧。表演，只好扮鬼脸，小心试探对面的你怎么表现。空气，我们之间火花开始蔓延，我在等你的出现。哎呀，大哥，我的包忘记拿上来了。大哥，陪我看我电视吧。当狗狗得知外面下雨了时，这儿呢，这儿呢。这是一首简单。大哥，外边下雨了，我在这躲会儿雨再回去。记得把窗户关上，在这上雨，听到了吗？简单干嘛去了？关窗户呀！简单，下雨了，你出来干啥？这么不听话呢？一会儿毛毛都浇湿了，快点回去！你知道，就算大雨让这座城市颠倒，我会给你怀抱，受不了。你出来干啥呀，简娜？你孤老不拴绳，不能出来吗？流年的爱的离骚，就算整个世界被寂寞绑票，我也不会奔跑。最后谁也都苍老。当小奶狗得知要下雨了时，安安娜。我出趟门，今天可能会有雨，记得把窗户关好。哎，安安，干嘛呀？这雷声滴滴答答，三天三夜都还在拉下，犹如我最爱的你啊，三天三夜都不接电话，难道这份情就这样走了？这就是你的回答。我不介意你爱上了他，我只担心飘散的思绪谁来收？我提笔不为你愁，只为你转身回眸。请注意，当你被一只狗子管教时，安安娜。
小点声，让爸爸发现了。看我手势行事。啊，真聪明呀！还差一个，还差一个。不知为你而高兴，还为自己忧愁，只好就放你走。关上门，关上门。大哥，你看错了，我没有。哎，大哥，别别别，我给你。当小奶狗帮我去取快递时，哎，你好，送快递的，我也找不着你家具体位置了，我搁这路口这块儿的。那你在路口等我吧，我出去取一下。嗯，安安，你干嘛去啊？这儿呢，这儿呢，我的我的，我家狗过去接你去了。啊，是你们的狗粮到了，拿好饭盆，准备干饭吧。没有饭勺呀，谁能把饭勺拿过来呀？我们之间的回忆全部都小心的收集，我总是偷偷的哭泣，想着那些安娜，谢谢你。当小奶狗帮我去取外卖时，也就是女王啊，自信放光芒啊。你等一会儿，我在上厕所呢，我让我家狗下去。能行吗？放心吧，你一会儿直接给他就行。安安娜，快过来呀！安安娜，外卖到后院了，我在上厕所呢，你去帮我取一下。哥，他下去了，一会儿你直接给他就行。聪明吗？是不是挺聪明？哎，我才睡醒。行吧。呀，安安回来了。谢谢安安。当你拥有一只双标的狗子时，蹦啊，捡到石头蹦，蹦啊，捡到石头蹦。再来。可如梦初醒般的两手空空，心也空。